样好好看哦。觉得外面冷的话，就在这里暖一暖。还有这个地址。是啊。你做吗？你做你的工作吗？好吗？漂亮啊！好，这个叫烤鱼的吗？对啊，烤鱼的。没看到鱼，我真的一个尾巴。好了，谢谢。小心你的摄像头啊！杀了。它会烧坏了，会不会？一看就想吃了啊！活姜。哇，太好看了。